南郡瘟疫的事情全都交给我吧，此番回去，咸阳宫一定不太平。你自己摆得平吗？摆不平，也无需你帮我。一切保重。 大青龙汤比殡仪丹要显得多，尤其麻黄使用不善，只怕性命难保。这样也要一试吗？皇后，这个使不得，怎么能用相帮来试药呢？不如请其他病人试过后。试药总需要三五日，他这样怎么能等得起啊？浩兰，身为大秦相帮，一心肩负重任，万事以人为先，怎能让他人试药？ 我怎么觉着你不是来救命，是来找我寻找的？吕不韦，你整日战天斗地，无所不能，这一回咱们就跟上天赌一把，敢吗？ 到南郡来是游乐吗？万千百姓正等着你救命，还不快去！好了，主任，还不快去帮忙！ 服用两次，每次按时服用，千万记住了。拿着，来，慢点。王后来南郡有几日了？王后来了半月，每日和英医师一起试一散药，大家都不知她的身份。 还以为是个寻常异事呢。相邦，您身体初愈，还是早点回去歇息吧。好些了吗？不，城内不太平，赶快传令郡守入府，我有要事商量。诺。 恢复如初，是不是很失望？我毕竟躺了半月，除了喂药那天，你可是一步都未踏入过，哪怕不是旧情人。别提，千万别提这三个字，此心有刺耳。我们总算是同甘共苦吧。 说是生死之交，亦不为过。你就是这样对待旧友的。我来看望，你便能战胜疫魔吗？一切要靠药物发挥作用，靠你和上天这一赌。即使不能，我当然要节约时间去救人了。 你自己跑我身边来呢，还指望我放了你？当然是私奔了。啊！干什么？你放我下来！不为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放手！你放手！
护送王辉回咸阳，路上出任何差错，拿命来抵。失望吗？可惜啊，带着大秦王后私奔，想想十分刺激。可我吕不韦要的人，一定是堂堂正正得到，绝不掩耳盗铃，自欺欺人。 当了大秦相邦，怎甘心轻易放弃？吕不韦，你还是老样子，实在让人厌憎。要我回去，你就不能好好说话？我好好说话，你会听从吗？南郡瘟疫的事情全都交给我吧。此番回去，咸阳宫一定不太平，你自己摆得平吗？ 摆不平，也无需你帮我。一切保重。是。